我花了4000块钱一年，在东北租了一个占地300多平方的院子。搬回东北农村已经100多天了，在这里生活的这期间，也让我感受到了从未体验过的快乐。此时已经是阳春3月，万物复苏。为了实现我的田园生活，我准备把我的小院打造成一个绿意盎然、充满烟火气息的院子。本以为一切都在正常的轨道运行，可没想到一个宁静的清晨，就突然出现了第一个问题。来看一个中年男人的快乐。这个炕的厚度增加了之后呢，它的保温性确实好了不少。现在都已经9点多了，这炕还是挺热的。听说这边有特别大的集，一个月好像就开几天，人老多了。今天咱们去看看去，买点生活用品。15，完了，15躺下了。15刚买回来那会儿就有点感冒，感觉新买的这2只公鸡呢，好像也被传染了。大爷，你笨鸡蛋呢这？啊，对，咋卖的这？那个10块钱一斤。10块钱一斤，自家下蛋吗？自个家下的，你要看图片不？啊，那不用，家里有公鸡吗？家里有公鸡啊。啊，人家自己孵能孵出那个小鸡蛋吗？能啊，能孵出来啊？啊，现在孵不早吗？还得过一阵呗，过多长时间？20天这就孵鸡蛋，这不都是吗？多早啊？20天呢？那你给我来个20个吧。来20个？对，全要鸡蛋。2块5一斤，葱叶好，要出来说要。这也是鸡蛋呢？这都是鸡蛋。这鸡蛋是这个色的呢？黑色鸡下的，看见吧？黑鸡下的。黑鸡啊！你给我来几个这黄皮的。行，要啥都行。黄皮给我多来点。没几个。黄皮是红色鸡，这个黑，这个是绿色的鸡下的，知道吧？黑色鸡下的。嗯。这个绿，10块钱一斤，你到来20个。也就20个够了，对。我妈那天都我说到21块4。21块4，哎，走了大爷啊！哎，来，大伙给你装上。大哥，这是啥苗啊？蓝莓树3研究果，多长时间能那个啥呀？结果啊？现在就开发结果。咋卖的这是？3块钱一个，5块钱2。你给我来2个吧。哎，你要有订单多来点，这是纯蓝莓树。蓝莓树啊。来10块钱给你5个。用不上，来2个吧。好，那就来2个。蓝莓树都不行啊，它过些日子你就给它浇一掐，它这就全往上卖。蓝莓树3块钱一个，5块钱2。哎，这火烧咋卖的呢？一人1个，10人11个。你给我来10块钱的吧。哎。刚才集上买了3包种子，一包生菜的，一包小葱，还有一包香菜，然后2个西梅树、蓝莓树啊，这个。最让我惊讶的就是这个鸡蛋竟然是这个颜色的，你看还不大，长得跟鸭蛋一样，第一回见。然后今天我先把这个香菜种上，这个蓝莓树呢也给它种到外面，鸡蛋呢等过2天天暖和了，我再给它孵化上。三姐，你要喜欢刨地，咱家后院还有1亩地，你去外面刨吧。这个是我要种菜的。先在盆里试验一下，看看多少天能长出来。这个沟呢，我就挖得这么深。现在我把种子种进去。刚才我把其中一棵蓝莓树呢也种到这里头了，等过2天天暖和呢，再给它移到外面去。
这个蓝莓树，当时大哥跟我讲说1个月就结果啊，但上面结的能是蓝莓吗？还是啥呀？这么细的枝。其实现在就是尝试一下，如果真成功了，过2天天暖和了，就可以大面积种植了。这个窗台的位置还挺好的，正好放下2盆，一盆这个香菜，还有一盆蒜。这次来我把渔具也带过来了，都拿过来了。等天暖和的时候呢，没事还可以钓钓鱼。冷的睡不着，出去快乐一下。上次那烤串吃挺好，今天再吃一次。上回拿那个油边给我来5串。5个油边。对，5串油边。那个羊肉串、牛肉串一样来5串。一样来5串。对，鸡翅来1串。这个猪腰子给我来3串吧。3串。对。上回我吃那个锡纸粉儿，就拌好的，你得帮我拌1份，我带走。拌1份啊？对，我回去自己烤。这是嘛这个？来，搁这腰子再给我来1串。腰子。哎，对。10块，13加上15，28，30，32加上3，35，35加上10，45，55，60，60是10个串啊？对，10个串。60加上15，75加上8。83，这个刷酱的哈，那些全都是那个刷料就行啊，刷料的。大概拿刷错了都，胡乱刷的。别给你分出来。那走了哥啊，拜拜。哎。上回那个炭呢全都用完了，今天下午那会儿呢又买了2个，买这种炭，这种抗烧一点。今天来一个灶台烧烤，先加热个4、5块。咱们这个灶台的吸力烤个串应该没问题吧？现在开始，这个才是新风系统啊！看这个效率。把这腰子也烤了，这么大块儿。我先尝一个，看熟没熟啊？这回对味儿了。来吧。一个人的孤单，一个人的狂欢。今日菜系它不太简单呐，炭烤大油边，腰子，这个是烤蚂蚱，羊肉串、牛肉串。上炕吧，来吧，第一口给你们爆汁腰子。真肥呀这个，我特意多烤了一会儿。味儿还挺好，再来一口羊肉串，烤的刚刚好。今天的思路呢，还是先苦后甜，开始吧。来吧，今天我再次全麻下子，都让我尝尝这个，我看怎么回事。OK， 再来一个炭烤蚂蚱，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吃这个，我怕它不熟，我就烤的火大一点，我尝尝。稀酥蹦脆呀，还可以。来吧，先沾口润喉。其实烧烤这东西，只要火候掌握好，自己在家烤也没问题的。我像这种不愿意熟的，就火大一点。来吧，先把这个500 ml 给它清了。再进行下一下，再来一口炭烤大油边，吃了好几次了，我都不知道它到底是猪肉还是牛肉还是羊肉。但是口感确实好吃，非常嫩。来吧，今天我节奏快一点，你们慢慢来。
这个油边本来是刷酱的，又让我整错了，刷上料了。再来点酱吧。今天菜太腻了，来点素的解解腻。哦，真脆畅。啊，挺辣呀。第二只，续满。我再检查一下那个蚂蚱啊，刚才没吃出来啥味儿，太脆了，掉了。这个味儿很奇怪呀，说不上来。应该是蛋白味儿。来吧，整一口。其实我挺愿意吃腰子的，它的味儿比较特别。咬一口呢，跟果冻似的。吃一口肉，再来一个素的吧。给三姐尝尝这个炭烤大油边儿。三姐过来，尝尝炭烤大油边儿。哎呀妈呀，吃真香，好好吃。没了，行了，哎，行，你不能吃太多，太小了。可见一斑呢。这第二只了也没啥感觉呀，再给它续满。再来这小水黄瓜，蘸点酱，轻轻松松，咖喱汤。大酱这玩意谁研究的呢？蘸啥都好吃。第二只行了，这个锡纸蒜蓉粉丝谁懂啊？太香了！太烫了。第三只，哎呦，鲜苦甜，这把是甜的了，草莓味的了。这个蒜蓉呢，我必须学怎么做，太香了。我最爱吃的就是皮蛋了。啊，别犹豫了，整口。这几天马上就开化了，我带你们感受一下钓鱼，挺有意思的。其实我愿意钓鱼，轻松拿捏，搞里头。看这粉丝都上色了。轻舟已过万重山，此时呢，菜过五味了。来个辣椒，竹篓踩着伞，嘴里哼着无名腔，夜梦清澈透着亮，好似山中的仙汪汪。远山的少年心无疆，山峰为伴梦悠扬，岁月流转情难忘，他在山中自成长，山花为他添芬芳，